各位贵宾您好，欢迎莅临105年金狮奖颁奖典礼，典礼即将开始，烦请呢所有的贵宾可以移动的脚步尽速入座，谢谢您。各位贵宾也先提醒大家，为了典礼的进行顺利，请先将您的手机转为震动，并且不要随意变换您的座位，方便典礼的录制。这边呢也先提醒
好，大家午安，我是吕如中，我是今天的主持人翁姿曼。今天很开心哦，能够主持105年金视奖的颁奖典礼，并且跟这么多的现场的奖颁贵宾跟有线电视业者共同来见证最荣耀的一刻。没错，那其实在金视奖的部分呢，一年比一年更盛大，除了现场一起度过以外呢，其实我们现在呢跟去年一样都有提供网路直播。甜心直播啊，并且宅男女神称呼好多哦，跟你合作啊，很开心耶，真的收视率就不用担心了，并且压力紧张通通都没有了。哦，真的吗？是，听你这样讲完，我觉得今天而你是收视户之外呢，还有一个重要的原因，是因为我在101年主持是记者会的部分，哦，当时就看到了很多的有线电视业者呢，他们在频道的经营啊，节目的直播啊，还有包括在地文化的深耕啊，都令人觉得印象深刻。很多的节目的内容跟品质早就超越了全国性频道的节目直播，并且在今年，大家共同携手合作，一起来推动数位化跟云端化，这一点的精神认真努力，真的是令人非常的感佩。是是是，这是非常重要的一点。那其实我觉得呢，像我们两位跟金视奖都非常有缘，我也是在102年度的金视奖也是呢有主持过颁奖典礼。是，那时候其实看到很多的作品还有得奖人，其实我自己心中也非常感动，因为你可以看到大家身为电视人啊媒体人真的是有一种使命，你可以看到很多人可能上山下海刮风下雨，然后呢达成使命去完成做完这个报道，你会觉得真的很感动。所以我觉得今天的颁奖典礼真的就像以前人家常常说的一句话，入围就是肯定，在座的各位都是最大的赢家，所以在这里给自己一个最大的掌声好吗？谢谢大家辛苦耕耘，这一年大家辛苦了。同时我们已经迈向了第16届，我们要感谢文化部影视及流行音乐产业局的大力的支持，跟我们的有线电视业者共同来配合努力，一年办得比一年更好，期许台湾啊迈向云端传播的新时代。因此我们也让掌声谢谢文化部好不好？谢谢文化部，谢谢，谢谢影视及流行音乐产业局，谢谢你们，谢谢。那当然其实呢在今年的奖项当中呢也是竞争非常激烈的，有44家呢有线电视业者报名参加291件作品当中要角逐13个奖项，所以其实呢竞争非常激烈。当然我觉得也要很感谢的是呢，在这一个多月以来的评审委员们都非常的辛苦，是这一个多月来开会再开会再讨论，就是要公平公正的选出最大的赢家，也辛苦评审委员们了，真的。谢谢。好，我们接下来就要陆续唱名所有的贵宾，也请听到名字的奖颁贵宾起身跟大家挥手致意。第一位当然是我们的主办单位，欢迎文化部影视及流行音乐产业局局长张崇仁张局长，跟大家挥手吧。局长好，谢谢局长百忙当中抽空前来。再来呢，就是我刚刚提到辛苦的评审委员了，欢迎主任委员黄兆松及其他的评审委员，一起站起来好不好？所有的评审委员请起立。你们都辛苦了，感谢。谢谢所有的老师，谢谢所有的评审委员，辛苦了，真的辛苦了。接下来邀请到的是我们的台湾数位光讯的董事长，是廖子岑，廖董事长，谢谢你来。谢谢董事长，董事长请坐。谢谢。再来欢迎的是中嘉网络股份有限公司执行长张汉伟，张执行长，欢迎执行长，欢迎。接下来是台湾宽频通讯法务长，是我们的林志峰，林法务长，欢迎法务长。
再来欢迎的是凯普股份有限公司副总经理彭夏强，欢迎副总经理。欢迎副总。接下来欢迎是台固媒体股份有限公司资深处长，是我们的杨明杰，杨资深处长，欢迎。再来欢迎的是自律协会秘书长陈清和，欢迎秘书长。欢迎。贵宾非常之多，感谢大家抽空前来，马上进行我们第一阶段的颁奖。邀请到的是我们的颁奖人，欢迎财团法人博佑社会福利基金会董事长，欢迎李嘉彤教授，掌声欢迎。欢迎李教授。主持人，各位贵宾，我感到很荣幸能够担任这个2015年金狮奖颁奖典礼的颁奖人啊。我们大家都知道，我们应该努力的创新，因为这个样子才可以满足这个收视人的这个想法，也可以提升整个国家的文化水准。所以我今天颁的第一个奖就是创新服务奖，参赛的是，来看一下我们的参赛影片。国声有线电视股份有限公司、双子星有线电视股份有限公司、南天有线电视股份有限公司、台湾嘉光电讯股份有限公司、群建有线电视股份有限公司。请宣布创新服务奖得奖者，台湾嘉光电信股份有限公司。恭喜恭喜恭喜台湾嘉光电信股份有限公司。参赛者在经营地区之数位化普及率、数位内容产制及服务方式都有一些创新规划及实质作为，例如推出电子节目表、进阶的智慧录影、随选服务、互动加值服务、客服 APP 开发等，让民众从娱乐、资讯到家庭安全都能享受到数位生活的便利。这些创新服务均值得鼓励。再次恭喜创新服务奖的得主台湾嘉光电讯股份有限公司。请回到我们的颁奖的位置进行感言的发表，教授也请您留步哦。在座各位的长官还有我们的评审委员，我们真的很高兴也很兴奋可以拿到这个奖。那各位知道呢，台湾嘉光，我们光讯集团呢是在中部地区，是一个比较小的 MSO。 那么成功的关键因素有两种，一个要么你很有钱，我们就可以拿来盖101，要么就是你要创新，所以我们选择呢第二条路，创新研发这一条路。那路走的辛苦，可是呢这样的一个荣耀呢对我们有很大激励效果。我把它献给我们所有兢兢业业在岗位上孜孜苦苦不间断、从不间断努力的同仁。谢谢大家，也谢谢评审，祝福各位健康快乐。谢谢谢谢，恭喜恭喜。教授请留步，请教授继续来颁发下一个奖项。我们下一个奖项是公用频道经营奖。各位也都知道频道有英文讲就是所谓我们的 channel， channel 每一个都有一个叫做 frequency， 频率。这些频率各位应该知道是属于我们全民所有的，这不是属于任何一个人的。所以我们今天很有意义的事情就是有一个公用频道经营奖。公用频道经营奖入围的有，公用频道经营奖入围的有北建有线电视股份有限公司、吉隆有线电视股份有限公司、生活分享喜悦、常德有线电视股份有限公司、听别人在讲话、群建有线电视股份有限公司、联合有线电视股份有限公司。20个场次的公民素养周，
阿甘教授，请揭晓。公用频道经营奖得奖者，联合有线电视。恭喜联合有线电视股份有限公司，期许地方素人善用公用频道，提供器材与人力，结合地方社团活动以及民众生活脉动，用服务到家的精神，让媒体禁用的精力充分展现。再次恭喜公用频道经营奖的得主联合有线电视股份有限公司，请移驾到我们的颁奖台进行感言的发表，也请教授留步。有线电视挑战不可能任务，零三公用频道再一次挑战成功。当然，我这一个奖项呢，要归功于所有宜兰的乡亲。其实我们打开电视台，看到这么多的频道，我们可以看到很多的媒体、很多的新闻、很多的节目。这些节目呢，都是谁决定？都是由少数人决定要给别人看什么东西。唯有公用频道是由乡亲自己决定要把什么东西放给自己来看，自己决定传播权，把传播权还归于全体的宜兰乡亲。这就是联合有线电视这几年来孜孜酷酷经营零三公用频道最努力的一点。但是在这里还是要感谢我们的工作伙伴，大家上山下海吃香喝辣，跟着做运动，然后跟着所有的宜兰乡亲不断的玩，不断的在教他们，也不断的吸收他们给我们的更多的刺激，让零三公用频道能够挑战三连霸成功。在这里还是要感谢杨明杰杨处长、杨灿章杨总经理，还有节目部的经理张森和，给予我们最大的权限，让我们放手去玩公用频道，带着宜兰乡亲把零三公用频道宜兰人的电视台经营的有声有色，色香味俱全。也欢迎大家继续收看宜兰人的电视台零三公用频道。谢谢，谢谢各位，谢谢，恭喜。超级有活力的，我在他们身上看到一种真的很开心很热血的感觉。本来以为很苦哦，上山下海，后面加一句吃香喝辣，忽然就不苦了。突然觉得哎，好像还不错。但大家都很辛苦的。谢谢。好，再把时间交给教授。接下来的奖是社区服务奖。也就是说我们做任何的事情都应该想到公益。那我们博友基金会其实非常感谢很多电视台给我们这个机会，能够在电视节目中播放一些这个公用的公益的广告。社区服务奖入围的，社区服务奖入围的有北建有线电视股份有限公司、新永安有线电视股份有限公司、群建有线电视股份有限公司、新世坡有线电视股份有限公司、关声有线电视股份有限公司、陈树孤鹏等文化盛事。社区服务奖得奖者，新永安有线电视。恭喜恭喜恭喜新永安有线电视股份有限公司。新永安梦想之战系列活动规划社区民众完整之关怀，包含扶老站、洗友站、禁用站、欢乐站等，成果极为丰硕，均表现出持续多年回馈社会之诚诚与用心。再次恭喜社区服务奖的得主新永安有线电视股份有限公司，请发表得奖感言，也请教授留步。很紧张哦，感谢我们老板一直支持我们在社区服务这一块哦，一直鼓励我们持续的做下去。我们已经
坚持了12年的时间，那我们也获得了11次的奖项。这个殊荣，太厉害了！哇，这些谢谢各位。那这些都是靠我们全体公司同仁的努力啊，就是我们每次的出去活动都是做到亲力亲为，然后把所有的这个资源全部奉献给我们的收视户。那我们也最后呢，也用一句我们在社区服务常讲的一句话，就是说故乡情在在地心嘛，哦，心因安尼服务上甘心。好，谢谢各位，谢谢，恭喜，真的是很厉害哦，12年得了11次奖项，我觉得是大家都非常想要的。是。在此也做个插播啊，待会不管是我们的颁奖者或者是领奖者，您退往后台的时候，请往我们的舞台的背后，好不好？不要直接回到座位，因为还要录。